放在这边了。是套餐的例汤，然后这个呢是炸蔬菜饼，然后这个是薄荷酱，店家是说炸蔬菜饼搭配薄荷酱吃会比较好吃。然后这是我们的餐全部都上来咯，然后有咖喱，然后跟饭烤饼，然后我们点了一个鸡肉，一个羊肉，准备开吃哦。
是背包房，那这里呢是一个单人房，然后楼梯是去二楼的地方。然后呢，洗澡就是一进来这里就是洗澡的地方，然后所有的备品都在这里，包含吹风机啊、洗面乳啊之类的都有。这里是延吉生活，我们下次见。